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好的，让我们掌声欢迎今天来到节目求助的两组嘉宾登场，欢迎他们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洪先生，38岁，来自吉林；销售高女士，37岁，来自山东。个体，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来参加节目的诉求是什么？我们结婚13年了，我也忍了快10年了，现在孩子已经大了，我真的不想再忍下去了。我知道以前是我的不对，但是我这次真的浪子回头了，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非要离婚才行吗？我给过这么多机会，他一点没有改，我凭什么再给他机会？我知道这些年我伤透了他的心，但是这次我真的会为了家庭而改变，希望他能够相信我。哦，这个问题听起来看着还比较严重，因为女士直接抛出了一个话题，说孩子都大了，不想再忍了。我觉得是结仇了。对，就证明忍了很多年了。那咱今天就把忍了很多年的这些事儿都拿出来说一说。我真有说他是喝酒，他喝完酒会闹事儿、骂人，脾气不好。有一次他跟朋友出去喝酒，然后跟人打起来了，把桌子都给人掀了。人家朋友跑了，然后老板实在没办法给我打电话，我是跑过去一看还跟人打呢，赶紧把他拉开。我又跟人家赔礼道歉，还有跟人家赔偿。他倒好，没有跟没事人似的那儿。那次是我朋友跟其他的一桌吵吵起来了，然后就是我这个人吧，就是属于那种比较就是讲义气好面子那种。那天也是喝的有点多，控制不住自己了，然后就是跟他们吵起来了。那你为什么喝酒不控制点呢？非得用无端的方式解决他？妻子，我问一下，你老公他喝酒的节奏是怎么样的？他每次都把持不住喝多少，他只能就是无限喝，他无限的喝。是每天都喝吗？基本上都是，就是一直处于一个醉醺醺的状态。对，他晚上喝醉了，早晨没醒酒了，起来还能喝。要是上班的时候不能喝呀。哦，那你以前靠什么生活呀？我干销售的，有的时候晚上是陪客户，然后有的时候反正就是没有客户的话，有的时候朋友叫我，要是不去我还感觉不好意思，反正就去了呗。义气、面子局着，对吧？对啊。这个喝完酒动手，这是一个事儿。还有因为喝酒发生过什么问题？还有一次跟同事出去喝酒了，喝醉了，打电话回来跟我说半小时回家。我等了1小时，人也没回来，我就着急嘛，我打电话给他也不接，我都害怕呀，或者外边冻死了，冬天那么冷，怕在外边冻死他。然后我下去找他去，找好几圈，看一个出租车大哥也在找人。我上去问，我出租大哥，你知道是不是有一个喝醉的一个男的？他说是，开开门，哎，人家睡着了那儿。就是经常就喝多了，然后可能就失联了，然后你就很着急。对，类似这样的事情不止发生一次，不止一次，无数次了，现在已经。家务事什么都不干，家里面什么都不管他。那都喝多了，他肯定干不了呀。他干他就只能给你捣乱去了。本身他休息他也不干呀，他也不管呀。你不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你是能帮我分担家庭，分担家务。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所以才要喝酒吗？喝多酒了，连我家人都骂了，整得我现在跟家人关系都不好。那天是喝多了也没醒酒，然后电话就响了，我大舅哥，然后他上来他就骂我，我也不知道谁，我就给他骂了。那你喝多你白天醒酒让你道歉你也不去啊？不是，那你也没道歉呀。你说咱俩结婚过日子，你说你有啥事总跟你家里人说，说完了他骂我，那我那天我喝多了，我也不知道啊，然后我就给他骂了。那我受委屈了，我不可以给家人说吗？第二天我大舅哥也没找我就寻思都是一家人，事儿过去了呗，这事儿我也就再没提。你道歉不是你主动的，为什么要人家找你呢？再一个，你说你在沈阳没回山东，我也不是说我不让你回去的。那我咋回去？我有脸回去吗？我有脸面对吗？现在这个事儿过去了吗？还是说这事儿已经成为你们家的一个心结了？我现在已经来沈阳这么多年了，我一次都没回去过。不是，你这个行为我也不太能理解。你说你跑到沈阳来，然后在沈阳本地没朋友，摊上一个老公是酒鬼，然后你还不回娘家。对呀，你这个行为我一点都理解不了。因为有孩子嘛，孩子还得上学，要不我都回不去啊。所以第一点就是接受不了他喝酒这件事儿，因为酒后会引起很多的麻烦。对的。好。第二点是什么？第二天，他跟异性聊天，我接不受了。他在那个上海上班的时候，之前他给我打生活费，每个月按时打的生活费，中间又隔好几个月都不打生活费了。
然后我问他怎么回事，不打生活费，他就搪塞跟我说，没挣着钱。过年回家了，我看他手机，他跟他前女友还攒2万块钱。前女友转了对2万，对，本来给你们生活费1个月多少钱？5、6千块钱。 5、6千块钱。一个月对你们家俩孩子啊？对，带俩孩子，那个时候你带着孩子在哪儿生活？在沈阳了。那阵儿是我前女友，她说她家里有事儿，她妈有病了，手里没有钱了，意思我能不能借她点儿。其实我跟我前女友其实也没啥关系了。不，你借她钱的时候是不是正好不给家里寄钱的时候？是不是同期？啊，对呀。不知道家里面有俩孩子在吗？老婆在吗？反正那阵儿你前女友家里没钱了，你要给她寄钱，自己家俩孩子你不用养吗？那阵儿反正我这个人就比较好面子嘛，讲义气嘛，要是不借不好意思啊。那我问一句啊，那钱还了没有啊？没还呢。这个就是人家也没说不给，就是这阵儿他可能也不太宽周。拉倒吧，这还上哪儿要去？都这么多年了。你这抢了自己娃的口粮钱给前女友转的账啊！我的天。接着说，这是一个是给前女友转钱，还有其他的还行为吗？有一次，我带孩子出去玩，他自个儿在家喝酒。等我带孩子回家了，我听他给异性女的聊天，聊得高兴的呢。我回去问这是谁呀？哎，他也不跟我说，结果就生气了，他把我手又抢给我摔了，把我推倒了，吓得孩子哇那哭呢。那你进来你也没有什么好语气啊？再说你。那是谁听谁用好语气呀？我也不是故意给你推倒的呀，但那聊天就很正常聊天啊。你还不承认是不是？我这么举一下放一下看一下吗？不是，那就很正常的聊天啊。来看看，看一下，看一看。宝宝，你早晨吃饭了吗？用不用我给你带点早餐？你想吃点什么呀？要不得给你带一点你喜欢吃的那一个小笼包可以吗？宝宝，你吃饭了吗？晚上我做的糖醋排骨呀，你要不要来我家吃呀？这是俩人是吧？这是2个人，不止一个。好的，宝宝，我看看晚上有没有时间，有时间我就过去。这是正常聊天是吗？那现在不很正常吗？上网都得亲宝宝给个好评，这不是你不要去人家家里吗？那我去他家里也挺正常的，他对象也在家了，也不是说我俩单独。你怎么能正常呢？等会儿，他对象允许自己的女人管别的男人叫宝宝是吗？那嘴长他身上了，他跟谁叫我也管不着啊。所以你觉得男女之间互相称之为宝宝是很正常的事儿，对吧？对呀，那就是你从现在开始给任何男性发信息都叫宝宝，可以不？你就回答我。我反正最好是别叫。哎，我问一下，你在生活当中跟你妻子叫宝宝吗？叫媳妇儿啊。他从来没有这么叫过我，就听他这么叫别人宝宝，跟我从来没有话说呢，给别人聊天。其实有的时候我不是说不跟我媳妇儿沟通，就是说有时候回家呀，我媳妇儿就是她喜欢聊些啥呢？比如说哪个明星了、八卦了，她喜欢这个；我喜欢是啥呢？历史了，然后那个政治了。你跟那俩姑娘也没聊历史啊？有的时候也聊啊。哦，那俩姑娘愿意跟你聊历史、聊政治是吧？不是，我们同事。就是张口就来，哎呀，我的天！其实有的时候我媳妇儿她有点就是一C，我就像比如就前几天我跟她俺俩去逛街去，走半天了也累了，就坐椅子上了。然后那阵是有个客户给我发了个信息，其实我就是坐那儿愣神了，然后我想怎么给他回复。然后就这个期间有个女的说我面前走过去了，我媳妇儿那就火了，不乐意了，又说我看美女。有的时候我媳妇儿也确实有点疑神疑鬼的。我疑神疑鬼谁造成的呀？那你不前聊他，我能疑神疑鬼啊？那是不是之前的事吗？现在不都一点改了吗？你改了吗？你说你改了吗？一次你也没改过呀。他手机的密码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他工资卡在你那儿吗？他工资卡在我这儿，他有时候工资会是支的，他从这公司直接拿走了，他也不往工资卡打。所以相当于这卡也没啥用是吧？对，就个卡就够摆设现在。剩下的钱不是也都给你了吗？剩下钱给我多少啊？你剩多少啊？不一定，一个月3000来块钱，2000多块钱，这是你剩的钱。一月挣多少钱？一个月1万多。1万多剩2、3千。就是有的时候跟朋友出去吃饭了，对，1万多你只给他们娘仨2、3千，对吧？不一定，有时候2、3千还有3、4千的时候啊。哦，多了到头就3、4千。差不多吧。第3个对他的怨念是什么？不管孩子。孩子学习嘎从来没有管过，家务都不做的男人还管孩子，那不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吗？就把日团我就要坐旁边看孩子写作业，哎，那都坐不住，屁股长刺儿，一会儿就走。我也不是不管呐，但你说我坐那玩意儿，你让我看他们写作业，我感觉这写作业这个东西应该孩子挺自觉的呀。
再一个，我的手机消息那么多，一会儿一个电话，一会儿一个信息的，反而影响他们的注意力啊。这是注意力，你忙完了的话，你在旁边坐着的啊，你刷视频，你那哈哈大笑玩游戏的那啊，你这有空玩游戏，为什么不能看孩子呢？那我初中毕业了，我都不念了。那就像咱闺女现在也上初中了，对吧？那英文26个字母拆开我认识，合一块我都不知道念啥。我没让你去教他吧，我叫你坐旁边看着点，你都不愿意，你都看不住。给你们的姑娘开过家长会吗？那没去过她。从小学到初中，上学9年了，9年去过教室，见过老师吗？没见过，一次都没有，是吗？没有。老师头一天在群里发作业，发一些资料需要打印呢。他倒好，没给孩子打印，导致孩子第二天完成作业没完成。老师打电话还不接第一次，第二次打电话还给老师还教育了，跟老师还吵起来了。我跟老师我就这么说的，我说教育这玩意儿应该分开呀。我说如果要是说预习啊、复习啊都是让在家学的话，我说那还上学干啥呀？我说我们孩子到家了，我只要是说正常保证他的三观正、人品好就行呗。你怎么教育的？那我不有时候不也给他讲历史吗？讲历史讲正史。三观指的是哪三观啊？人生观、价值观，还有那个忘了。然后老师给我打电话，给我一堆抱怨，你说我在中间和左右为难。我想问一下，女生你跟婆婆和公公的关系怎么样？我跟婆婆还行，跟公公关系不怎么太好。因为有一次我工作嘛，我白天早晨起来把饺子包好了，包好放冰箱里面。我寻思他们放学了回来，给他们煮饺子有饭吃嘛。我儿回来打电话给我，妈妈我想吃饺子。我说你跟你爷说给你煮呗。我说我爷说了不会给我煮，叫你回来给我煮。然后回去我放我手的公饺还回个煮饺子，回我公公，我说煮个饺子都不能煮吗？我就不会煮，你怎么着？回来把我骂一顿，给他说他也不管。你跟我说了，我也不是说不管，你总说我心里没有你，没有孩子。那当时我不也说，到时候我跟我爸说一声，但第二天工作忙忘了。好吧，他总忘，你总忘，你一次忘2次忘，你还每次都忘吗？你心里就是没有这个家，没有孩子，真的。还有一次是他大哥还有个小姑娘嘛，然后3个还一起去玩，他大哥小姑娘就骂我闺女一下，我闺女反驳了一口，当时反驳说孩子之间矛盾，大人你别参与了，我就没当回事儿。这倒好他爷知道了，把我闺女好对的骂，又诅咒我闺女可不上大学干啥，哪有当爷的呀？不是，那我当时你说你俩都吵起来了，都火了，你说我那你说我是能劝住谁？所以其实就是说你在女生的心里边，这个自己的老公从来没有维护过自己，对吧？没有维护过他孩子，所以让你觉得他心里没有你，没有孩子，没有这个家。对，他说每次说改他也不改。他保证说是不喝酒了，是一天不喝，第二天还是接着喝。好，你们2个人今天来到这个舞台，各自想要解决的问题是什么？我就是忍了快10年，我都不想忍了。孩子现在也大了，孩子都说妈，你过得不开心，过得不幸福，你离开吧，你离婚也行。孩子说的是吗？对，这是孩子说的，我闺女说的。女儿说的。对，女儿看到了你的很多委屈是吗？对，你自己有赚钱的能力是吧？我现在自个是干个体的嘛。我有这个能力养孩子。有能力养孩子。然后而且孩子给他没有能力养孩子，然后还给孩子带了不好的生活习惯。女儿劝他妈离婚，你怎么看？其实我也知道，就是说这么多年，就是不管是我媳妇儿，还有我闺女，还有我儿子，造成挺大伤害的。我俩属于闪婚吧，结婚没多长时间，然后我家的那个老大就出生了，然后3年，然后老二就出生了。前3年我俩关系还挺好的，就是从老二出生以后，我俩就是经常吵架。我那阵我就感觉他总说我，就是总管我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到北上广挣的多点啊，反正是一个是想多挣点，二一个是出去了能自由点，躲开他，对吧？对，然后我就到上海了，工作当中跟同事就发生肢体冲突了，送到医院是创伤性肾破裂，当时昏迷了嘛，然后抢救过来以后，我是在 ICU 住了是1个礼拜。等我在 ICU 睁开眼睛的时候吧，第一眼看到人就是还是我老婆站在那里，所以说我从那个时候我就感觉人到最难的时候，还是得自己另一半才是靠得住的。以前你认为他们是拖累，对吧？对啊。对啊，现在你受了伤之后，生死关头走一回，你觉得现在要靠他们了，是吗？我不是说靠他们，是说我在医院就是从 ICU 那40多天在床上，其实有很多都是不能自理的，就是吃喝拉撒都在床上，就是谁照顾的你啊？
我媳妇儿。哎，你生病回来多久了？3年。已经有3年了。对，有3年一点变化都没有。他一点变化都没有，那就不用说了。行，我本来还准备给他个机会。来，我们先听今天同样来求助的2位嘉宾，听完他们的故事有什么想法？我希望大哥能有一点改变，能用行动。虽然这位姐姐她现在她的想法很坚定，就是要离婚，但是这位大哥如果做出真正的改变的话，我相信大姐还是能真正去原谅那个大哥的。我希望姐姐能更爱自己一点，因为刚才我听你们说这些事儿，我都觉得我特别生气，就是我都有点要气哭了那种感觉，就是感觉很过分。姐姐一直在为这个家付出很多，但是没有得到什么，就是一直在掏空自己为这个家去付出，而且姐姐一直就是想等一个浪子回头嘛，但是其实还有一句话叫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接下来咱们这样啊，听听各位老师给支什么招。我给你们俩提个问题啊，我说8个词儿，你们俩去衡量一下，你们2个人之间现在哪个词儿是能够正好对应得上的。第1个词儿叫安全，第2个词儿叫依恋，第3个词儿叫激情，第4个认可、认同、默契、归属、维护。这8个词在你们2个人之间哪个词还存在着？他一点没有。在你那儿呢？最起码还有点默契吧，就是默契在哪儿？那就像比如吃饺子，我媳妇儿不蘸酱油，蘸陈醋，这个我知道啊。我说的这8个词儿啊，是一段健康的关系应该有的8个维度。这1个词儿都不占，你就说你这段关系还能解决什么问题吧？它连基础的底座都没有。刚才男士一直在那说我是很义气的，然后我也很好面子。咱们这么说，怎么理解义气这个事儿哈？义气它背后的潜台词是我不分青红皂白，我不计一切后果，我有一种很盲目的执着在，这是青春期的孩子的定义。你为什么一睁眼睛受了伤，回头看到他觉得很安心？为什么我刚才就一直在想，为什么你俩会站在这个舞台上？女生说我就觉得我要走，你就说你就得留下来。其实你根本说不出来什么留下来的理由，他是你一直给你善后的那个人。他之所以要离婚，是因为他真的撑不住了，但是他又不会轻易的去表达。我觉得这可能是山东人骨子里的那份倔强在。我不会承认我扛不住了，我硬撑着我也得扛下去。将来你一分抚养费都不给我，我一个人我也能带着2个孩子好好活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对，老师。但你想没想过，一个女人这股劲儿，就算她是有骨气，她得多苦啊！为什么她因为遇见了你，她把人生过成了这么苦，要一个人去面对扛下来所有的风雨，明明她都扛不动了。因为我指望她也指望不上，钱拿不回来，孩也不管，家也不顾。不是，你不是指望不上，你从来没有表露出自己的脆弱。你有无助的时候，为什么不能表达？你可以在女儿面前表达出你的无助和脆弱，她却不知道。我觉得你离了婚之后，她才能看到你的真心。离婚或许是一个新的开始，而不是结束。所以如果你们真的要给自己这段关系一段修复的话，变一种样子去重新开始，未尝不是一种选择。浪子回头关我屁事。我特别讨厌所谓的浪子回头的叙事，你知道吗？凭什么呀？他想回头就回头，都他说了算。那你所有过的日子吃的苦啊，都白吃了。张嘴就来的撒谎，拿孩子的狗粮去贴补别的女人，疯狂的喝酒丧失理智，说打架就打架，一直要打到自己有生命危险为止，而且可以完全的弃家人于不顾。你生死攸关，妻子来照顾你完了之后，你突然之间发现呀，原来我还是需要他们的呀。再过2年你回头一想呀，我这个喝酒把身体喝坏了，我养老还得靠我女儿呢，是不是？所以你是不能撒手啊，你怎么能撒手啊？你一撒手都没了，就要回头，凭什么？你造的孽，你就得应该尝尝这个结果是什么。你知道今天这个结果都是你自己造成。刚刚吕老师说，我特别同意。你从头到尾自我感动，你忍什么呀？有什么可忍的呀？生完1个孩子，生第2个孩子，公公说不会煮饺子，你就真的回去给他煮饺子啊？这个男人也床上一躺倒，你马上40多天衣不解带的去伺候他，
你从自我感动里面去获得自己的价值，你在痛苦之中去感受到自我的存在，你所有做的事情就注定了你的悲剧结果。你今天你是来离婚来的吗？你不是，你就是想看看老师们，你们能不能把他给骂醒？你肚子里面在想这个事儿吗？对，不就在想这个事儿吗？问题在于他能改吗？我告诉你，100%告诉你，不可能改，永远不可能改。他到了50岁、60岁、70岁都不可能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到70岁的时候就是他爸，就是那个不会煮饺子，要让媳妇儿回来煮饺子那个人。现在他折腾你、折磨你，未来他折腾你女儿、折磨你女儿，你女儿就是他留着给他养老的，所以带俩孩子立刻走。虽然说陆琪老师句句扎心，但是句句点到了位置上。我也8个字儿，他改不了，你离不开，这就是我给你们今天下的一个定义和结局。我觉得男生的所有的问题不用再赘述了，但是我觉得姑娘，你的善良，它不叫善良，在此就叫软弱。别看你觉得我挣钱，我经济独立，我能养活得了孩子，我能说出豪言壮语，我带着孩子就走，但你内心非常的软弱。如果你还不清醒的话，你接下来跟着遭殃的就是你的女儿、你的孩子。陆琪老师说的特别对，因为他现在做的每一件破底线的事情，你都在接受。你知道最大的悲哀莫过于是自己的孩子说：“妈妈，你离开他吧。”连你上初中的女儿，7年级的女儿，刚刚12、13岁的一个女孩，她都能意识到，这个男人对我妈妈不好，这个是我爸爸的男人对我妈妈不好。他比你勇敢，事事看在眼里，他真的忍不下去了。我跟男士就说一句话，我经常跟所有有女儿的男人说，我说你要是有个女儿啊，一定做事儿啊什么的想一想，因为女儿未来大概率找丈夫的这个角色就是按照自己的父亲去找的。我就给你讲一个画面啊，你的女儿啊，她老公跟别的女人发微信，宝宝长宝宝短，别的女人给你女婿发微信，宝宝我做好糖醋排骨了，你要不要揍那个男的？肯定揍他。所以啊，为您的女儿积点德。我今天恰恰不是说要劝女方要分开，我觉得你现在做个爷们儿，你应该说，我作为忏悔，对我自己的惩罚，我先放过你，我要让我老婆开开心心的缓一缓，我不是把她扣押在这里面，我让她受罪，生不如死。陆琪老师刚才有句话我非常认同，要用结果去教育你，结果是啥？就是痛苦。你现在在婚姻内维持着去改变，不可能的。你下顿饭没有饭吃了，你才会想去找工作。所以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来讲的话，今天就不要再为难和你一起过了13年，给你生了2个娃的女人，忍了你这么多年，先让她怎么舒服怎么来，先听她的。你放开她，她反而心里面会念你的好，怎么着你也是孩子的爸，那个时候对你来讲才有一线生机。女方，我跟你说一句，我也不认为这件事情完全都是这个混世魔王的错，你也有你的问题，对你好一点，对你义气一点，你觉得这是你的白马王子，所以你在很短时间就结婚了，你没有看清楚对方是谁，这个你要思考一下。他当初对你的义气，后来又对给了别人而已，那不叫做爱。包括你对他的忍让，你想多干一些事情，也不叫做爱。至少有2年时间你们关系是很好的，那2年时间里面你干的太多了，你也对他的很多事情就忍让了也好，包容了也好，慢慢这些事情就越来越大。如果前2、3年你意识到这个问题，及早的让他参与到教育孩子呀，这个让他担起一定责任呐，别这个大包大揽呐，像当妈一样去管孩子呀，你很强的母性的，你放掉这个部分，你可能不会有今天这么严重。所以我建议2个人就赶紧分开，对双方都有好处，对孩子都有好处。他这些所有的问题是你惯的，之前好啊，
他知道怎么好，但3年之后、10年之间，他知道怎么不好了。你没有主张，没有底线，你是在等，在忍，对吗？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可以等了。如果你现在还得说我等他的表现，不好意思，现在就离。但如果从今天开始你不等了，你开始主动了，那么就是有挽回的希望。浪子回头是好事儿，但回头之路你过得得踏实，你得诚实，你得真怕。之前他不怕你，之前他说改不改，现在手机密码还敢不给你，都是因为你没有独立性啊。你们俩现在的关系就是2个失，第一个是缺失了信任，第二是失衡，角色的失衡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知道现在这坑是什么，我们要填坑，一次机会，给他也是给你，给你是说我可以做到一个真正在情感当中我把控主动权的那个女人，我可以的，我不是跑。给到你的现在都是作业，我们不仅要说，我们要去做，至少先做3件事。第一，交出你的手机密码。第二个，2万块钱借出去的要不要？要。第三，做回你丈夫，做回你父亲这个角色，你就给我待在孩子面前，手机交给老婆保管，能做到吗？可以。但你说，我觉得什么都能说，但得做，听懂没有？这是最后一次机会。给不给机会，姑娘你自己做决定啊！接下来的时间听别人的故事，想想自己的事儿。来，我们交换一下位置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小鹏，25岁，来自江西；自媒体婉婷，24岁，来自吉林。自媒体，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来参加节目的诉求是什么？他真的太爱撒娇了，一天到晚都对我撒娇，指我干这干那，我都快被他逼疯了。他以前不是最喜欢我撒娇了吗？怎么现在就不喜欢了呢？我觉得他就是不爱我了。现在她就是高高在上的公主，我就是被她织来换去的仆人，我不能有一点反抗，只要反抗她就对我撒娇，这样的日子我实在是受够了。我知道错了嘛，我们能不能好好在一起啊？关注天津卫视官方微博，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男人不都喜欢女人撒娇吗？怎么开始烦了呢？对呀，挺甜的呀。对，老师，可能你们刚刚通过那个短片，可能觉得他可爱，觉得男生都喜欢他这种类型，但是在我身上，我是真的受够了。首先第一点，我就觉得他是在平常里，比如说他冷了的嘛，他想开空调，但是那个遥控器就在他的手边，他都不愿意伸出手去开，都要叫我帮他开。哎，姑娘，你会怎么说让他去帮你开空调呢？哥哥，我真的好冷，我不想自己去开空调吗？你帮我开一下好不好呀？你过去。哎，不是，姑娘，我在现场，我觉得我穿这么多，我觉得有点冷呢。你穿着短裙是不是也比较冷？有一点啊。那你跟场工老师说一下，能不能把空调加热啊？空调开进来。场控老师，你能不能把空调开大点儿啊？我真的好冷。行，他撒娇，你看她男朋友一脸嫌弃。他其实重点不在撒娇，重点是他啥事儿都不干，对吧？就他啥都支持你，你不满意的是这个是吗？对。如果他啥都自己干了，然后他给你撒娇，你能接受得了？那我没有意见了。她是一个特别没有生活能力的姑娘吗？没有，她离开我完全不能活了，我觉得。那她这些年是怎么过来的？她会有下一个男朋友的。你干嘛？太狠了这句话。那你说说她怎么没有生活能力？就比如说她非常黏着我，一个星期有7天，她有4天让我去她那儿。一开始我还觉得能跟她腻在一块儿，挺开心的。但是结果呢，过去她那儿90%时间都在帮她干活，扫地、拖地、洗碗、洗衣服。洗碗你也不洗啊？她真不会洗。对，因为我之前在家的时候，我妈妈就从来没有叫我洗过碗，然后等我毕业了自己住的时候，我就因为我不会洗碗嘛，我就点外卖。我今天带了证据来的。来，还有证据，看看证据。
哥哥，你在干嘛呀？那个碗，你昨天走的时候没有洗碗，我要，这怎么洗呀？它好油好油，根本都洗不干净。我当时我特别想用那个碗，然后我就是真的我洗了好久，我也洗不干净，然后我也不知道怎么洗，就哭了。他就是这样的人。我感觉你太小心眼儿了，这都不是什么很大的事儿。是，这不是很大的事儿，但是累积久了我会累啊，这是日常生活中的事儿。那我们出去玩的时候呢，我行李是不是帮你整理的？我是不是出钱？我是不是做攻略？那你呢？你给我情绪价值了吗？我陪你玩几天，结果我那天我要去那个四川成都那个博物馆，三星堆博物馆，我预约老久了，结果到了那儿，他看了10多分钟就不想玩了。我那天太累了嘛，那天玩了一天了，晚上才去那个博物馆。我不累吗？我陪你走，我们走一样的路啊，我还要做攻略呢。那我们累了就回去嘛。你还敢说回去的事儿？他累了，我就妥协了，然后我们就回酒店了。结果回了那天那个酒店。一看不乐意了，环境不行。我觉得你就是没用心做攻略，没用心找酒店才会这样的。那酒店跟实际不符，那是怪我吗？哎，姑娘，那你为啥不做攻略，不找酒店呢？因为我想让他做，我想让他做好了，然后他能照顾我。那你会吗？你会做攻略，会找酒店吗？我会啊。我感觉是我把他宠坏了，他现在脾气越来越差了，还摔东西呢。怎么摔东西啊？他喜欢吃东西，在床上吃东西嘛。然后床上很多碎屑，很多垃圾袋，他从来都不清理。然后我就为此很恼火，然后他就会说我的问题，他说我。对呀，你就是你平时也乱丢垃圾。那我承认我有这个问题，我承认。那我们当时是不是做了那个约法3章？我们说谁违反规定被逮到了，谁就给对方发一个10块钱的小红包。对呀。那你每次逮到我，我是不是给你发小红包了？不是每次啊，也就一半的时候吧。那你是不是你自己不逮我，怪谁呢？你自己不逮我。然后因为这个事儿，后面我们就吵架了，觉得不遵守规定。然后吵架之后，他就开始摔东西了，把我鼠标、键盘全部摔坏了。除了摔东西，还有啥事儿脾气会大？还有更离谱的事儿。就有一次洗衣服，你还好意思说那个洗衣服的事儿？你把我衣服都洗坏了，你还不赔我？那我不是为你好吗？我洗衣服，我是不是为你好？我洗衣服，那个衣服晾干之后，它一件黑色毛衣，结果发现上面染了红色的颜色，然后我说我主动帮你洗干净嘛，看能不能洗干净。黑色都染成红色了，那明显不是染的呀，那是肯定有什么化学反应啊。那我是不是说我要主动帮你洗？我有没有说？那你帮我洗有什么用啊？他又洗不好。他就是想让我赔他一件。男朋友给女生买个衣服咋啦？你就是抠门。我就不乐意了，我觉得这是原则问题，这不是几块钱的事情。当时我们就因为这个争，然后又要上班，我就开车先送他上班。我开到高速路上的时候，80多码，他解开安全带跟我闹脾气。砸我的车门，打我的车窗，然后我看到。那你都没把我哄好，你就非要送我上班？这是人能干的事吗？姑娘，这安全意识可不行啊。对，然后我当时觉得特别危险，我万一出事了咋办？然后我赶紧降速，降到40、50码的时候，结果好呢，他把门打开了。我说你赶紧把门关上，我对不起，我赶紧哄他。结果看到前面有个交警，我赶紧开过去，我停那儿，我说交警叔叔能不能帮我个忙？他在路上解开安全带，把车门打开，还砸我车。真的特别危害公共安全，然后那个交警叔叔，你报警了，对，终于灭亲啊，交警了是吗？对，我说不了他，只有交给交警叔叔。交警最后解决了吗？一开始说他还不听，还在那儿耍脾气，说了2、3遍他才听。我都跟你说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之后不会这样了。你还要找交警告状？现在在节目组还跟这个老师告状，太小心眼儿了。就是太小心眼儿了。你还有啥状？接着告。不是我小心眼的事儿，这主要是他知道了问题，但他从来不改，总是糊弄。有一次我过生日嘛，7点半下班，然后他提前到那儿等了我半个小时，我加班到8点，忘记告诉他了。我那天也要上班，我还是坐地铁去找你的呢。那请问那天是谁生日？是你生日也不代表你做什么都是对的呀。那我就不能做一回主人吗？然后过生日也是因为这个事儿，他等了我半个小时，吵起来了，然后路上他又做这样的事情，他动我方向盘，哎呀，
哎，姑娘，你到现在没学开车吗？没学这些路上的安全常识吗？我学了，后来我就去学开车了嘛。然后后来我考完驾照，然后我就说让他把他的车借我开开。然后他那个人他就特别抠门儿，老怕我把他车开坏什么的。那不很正常吗？那最后练了吗？最后他给我练了，反正特别不情愿嘛。那是不是出事了？结果有没有出事？啊，撞车了？那第一次开车可能会出点问题，也是很正常的嘛。就是那时候我第一次开车嘛，然后在一个拐弯的地方，我就不小心把这个直行的车我碰到他了，然后当时那个人就特别生气，就下来，然后那我想我把人家车给碰坏了嘛，然后我就跟人家道歉呐什么的，是个男司机，然后他可能就有点不好意思了，然后他就说，哎，没事没事，你走吧，然后说我走保险就行了。他自从这个事情他就尝到甜头了，他觉得什么事情都是只要撒娇，谁都会答应他。谁都会服软的。你刚才说你觉得你男朋友特抠门儿是吗？对，他就是挺抠的，就是我俩每次出去吃饭，他都必须用那个团购，团购有啥就吃啥，然后有的时候我想吃那个菜，那个团购里面没有嘛，我就说那我们单点吧，就别团购吧，然后他就不太愿意，然后有时候去有的地方吃饭，我就想去一家餐厅有一次，然后那家就没有团购，然后我就说那就直接去吃吧，然后他就不太想去，就扭扭捏捏的那样。最后去了吗？去了，但是他特别不那个菜最后点了吗？点了啊，最后你都达到目的了，对吧？只不过他中间那个态度让你觉得很抠门。对，我当时没有工作，他也没有工作。他首先说他没有工作的事儿。他毕业2年了，换了10几份工作，没有稳定的工作。当时我也失业了，我还负债了，我还欠了点钱，欠了2万块钱。然后当时我也跟他说过，我说宝宝这2个月我们可能得辛苦一点，我找到工作了再好好对待你，行不？我们可能这2个月苦一点。他说好，结果转眼要高质量的生活，我没有钱了，当时就不能忍一忍吗？他根本就没有为我们未来考虑过。那我觉得你也不至于10块钱的娃娃都不让我抓吧？是在没有钱的阶段下还要去抓娃娃吗？那我感觉没钱归没钱，之后还能挣回来，但是如果说你什么都不干的话，那就太没意思了。我当时觉得压力真的特别大，这不是10块钱的事儿，我觉得你一直要我去付出，我真的觉得特别心累，我特别压力大，特别迷茫。就是也不是说每次都去那种很贵的餐厅嘛，但是他就有一次，就是我们去一个我一直想去的一个黑珍珠餐厅，然后呢，他就是一直问那个菜的价，就是上菜了，然后他就问我这个多少钱，这个多少钱，这个多少钱。我好奇，我就不能问吗？哎，你们都没工作，靠什么生活？靠贷款。我负债就是因为他的。那你不是上班2个月就还上了吗？那不是没找到工作吗？那你之后会找到，我相信你就是很棒的呀。你别给我来这一套。你是不是就现在觉得这男的变化特别的大？对，我感觉因为我一开始刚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是这样的，就是我觉得我一直状态是没有变化的，他一开始也就喜欢我这样，但是后来现在慢慢在一起时间久了，我就感觉他就对我很厌倦。有什么表现吗？就是他一遇到问题，他就特别喜欢离家出走，他就是有点冷暴力的那种。前一段时间有一次我们出去旅游，晚上我们因为一点不怎么大的事儿就有点不高兴了，然后他哄我的时候，因为我那天玩的太累了，我不小心就睡着了，然后第2天早上起来发现他人就没了，然后打电话也不接，发消息也不回，等到大概12点1点左右他才回来。老师，我不是离家出走，因为我跟他吵架之前也说了，他喜欢摔东西，我特别不想面对这一幕，所以我想着我把自己情绪安抚好了，你就想冷静冷静，我再回来安抚他。对，我想给自己一个独处的空间。他觉得我离家出走。那我那天都睡着了，我怎么可能跟你吼啊？那我有情绪，我是不是会把你吵醒呢？我找个安静的地方不行吗？你继续睡你的呗。你们今儿这小情侣来这儿，想要让我们帮你们解决啥事儿啊？我觉得他一直就是这段时间，首先第一个是喜欢撒娇，第2个是脾气大。我觉得他没有遇到问题没有悔改的意思，每次就是用这个撒娇来糊弄一下。他就是这么个人，怎么办？对，我觉得我真的是受够了，所以我想。你是要分手的是吗？我很想分手，但是他一直求着我，我觉得能给一个机会就给吧。但是我现在没有看到他的改变。别给自己贴金。我会改的，你
别跟我分手嘛！姑娘，你先回到位置上，回去，姑娘你回来，快，你先回到位置上，好不好？好，答应你，你别急我没说答应他，你想想，哎，他就是好用。这来我们节目还干嘛呀？我没说答应他不分手啊，我只是暂时不生气了。哦，你还是缓兵之计是吗？对，我只是暂时不生气了。所以就是一个要分手，一个就是我求你们不分手，就一个不分手是吧？是不是啊？你也有潜质。待会儿听听老师们怎么说，好不好？判断一下你们两个人未来能走多长。待会儿姑娘咱说好了啊，老师说你不许撒娇了啊。老师别说的太凶就行。那个真哭。那对，你别说太凶啊，各位老师们，我们先听听过来人，你们听完以后给年轻人一点建议吧。我感觉他俩挺合适的，尤其是小弟弟被拿捏死死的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。就是我感觉这个老妹儿就是啥呢？你没有公主的命，但是你得了公主的病。就是地球非得为你转呐，你是太阳啊，这就是我感觉说，你就是一直在要，你就是在要东西。你俩现在可能是爱情，甜蜜一点，撒个娇可以了。你俩要结婚了，这哥们儿可能就无从当爹了。你要再有个孩子，他得哄俩，大宝宝、小宝宝他都得哄。但是我感觉说，你等结婚了，面对的是油盐酱醋茶的时候，你可能那个时候哥哥，你再叫哥哥可能就没有用了。说的挺好啊！哎呦，您说的真好哎。说的好，但是没做好。兄弟，我问一下，假设你跟他生活，你俩会过成啥样？就没有那个可能性。那个发微信那个宝宝那个那个他是别人媳妇儿啊。他会对你说宝宝的。都明言，就从他们嘴里说出来都明言。这个就是，我感觉说这样是我受不了。你不觉得他跟你很像吗？除了撒娇之外。就是我感觉是啥呢？就是咱俩都应该去改，就是说不要是口头上的，但是你现在你一味的索取，你不付出，到时候这个小老弟太累了，真的。哎，我知道为什么你把你老婆拿捏的死死的，你这张嘴啊是真好使。不，他都懂，他都明白，对，就穿着明白装糊涂，真的是。来吧，来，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啊。姑娘，我先问一下一个你的客观自然情况可以吗？就是你的家庭组成，爸爸妈妈对于你来说都是这样惯着你，把你宠成一个小公主这样吗？我是我们家独生女嘛，然后我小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是离婚了，然后我妈妈带我，所以说就比较宠着我，然后家务什么的也都不让我做这样子。我觉得他的撒娇啊，你说是方法也好，说是技巧也好，但我觉得他从小到大都这样，应该是一种偏执。他不停地在印证他是值得的。你受不了的那个感觉，不是撒娇的这种感觉。其实他那撒娇特别吸引你哈，你受不了的是撒娇变撒泼，就是越界了，过分了，没分寸了。姑娘真的是撒娇和撒泼就是一字之差，但一下就能把你从一个小公主的那种娇娇气气、可可爱，想捧在手掌心的那个感觉，一下就打到一个他恨不得赶紧离你远远的。他现在其实不是不爱你，他是不知道他还能怎么好好爱你。我下面这个话送给2对儿，其实最好的结婚对象是你自己。你去想一想，你会不会愿意嫁给这个人，嫁给和你一模一样的人？侯先生也考虑一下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不会愿意嫁给像你这样的丈夫？不愿意。如果你都做不到，没有人能做得到。所以我们真正需要的就是在这样的一个问题当中，不断的去看到自己真正缺失和匮乏的东西是什么。因为你要成为一个连自己都能爱上的人，别人自然会来爱上你。我觉得回来说几句男生吧，他这样都是你允许的。是我宠坏了他。所以今天这个样子，你知道你最大的问题，我的感觉就是你句句都有回应，次次都有回应，他所有的情绪你都看在眼里，你竭尽所能的去回应他。你没有一段让他可以冷静，甚至可以让他有一种剥离的那种距离感。那如果2个人都想变得更完善的话，2个人都想变得更饱满和独立的话，你们得各自找到自己的问题，这段感情才能走下去。否则我是觉得这段感情你们的那个所求都不在一个平等的年龄上，这个很麻烦的。我说点实在话啊，
其实那个小鹏啊，你上当了，你被骗了。他不是没有独立生存能力。我跟你讲，就是不会洗碗、不会叠被子、不会打扫家务和能不能独立生存是两回事儿。他那个生存状态，我一眼就看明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20多岁我就这样，我到现在都不会洗碗，我啥也不会，我任何家务我都不会做，我跟他是一模一样的。但是大学毕业之后，我就一直独立生活，家里面是很乱，但是又怎么了？不代表我不能独立生活，我活得很好，我活得很开心，这是一种生活方式，但这个生活方式是错的啊。但是我就告诉你，这和哎呀你好像不能独立生活没有任何关系。爱归爱啊，但是你不能被人拿捏，能理解啊？好，这是第一个啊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姑娘，我觉得你现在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你很聪明，但是你段位还不够，因为在你的眼里面，所有的亲密关系里面的沟通模式只有撒娇和撒泼这两种，但事实上光这两种是不够的。我们成年人的沟通模式是千变万化的。那撒娇这个东西很好用，好像你撞了车跟人撒个娇，马上立竿见影，立刻起效果，对吧？因为撒娇是人际关系之间的润滑油，但润滑油你不能真的把它当油用，撒娇就是这么一回事。你给人喂一勺蜜糖，再喂一勺蜜糖，最后你说你给我喝10斤蜜糖，这就是受罪了。他现在的感觉就是个受罪的感觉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工具没用对。什么工具？沟通的工具没用对。所以人和人之间有很多沟通的工具，比如说讲道理是一种，比如说请求是一种，比如说愤怒是一种，比如说划定边界是一种，比如说谈判是一种。但你所有的这些都不会，你要么就是无限的嗲，要么就是无限的愤怒。生活习惯其实无所谓，这男人愿意干，但你把你的情绪管理一下，学会控制，收放自如，这是一个成年人在这个社会上的一个真正的生存法则。至于男生，你也别放狠话，目前我觉得你是分不开的，你应该让这个姑娘有一个成长的空间。那在这个成长的空间之中，我觉得冷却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们两个人之间应该降低见面的频率，而不是分手。你们可以把频率先降到，比如说每周我们就见一个周末，剩下的日子我好好挣钱，周末我就好好请你吃个饭。但是这中间我们不见面，为什么？我希望你能够有一个独立的管好自己情绪的空间。谢谢老师。解决问题还得看陆琪老师。我也说句大实话，我觉得她一点都不是离不开。这姑娘刚才表现的那些所有的种种，她只不过是给你制造一种哎呀我离不开你的假象，好让你安心给我当仆人，一直在通过示弱在博取关注。我不会洗碗，不会开空调，不会这个不会那个，所以当你看到这些时候，你就想我要帮他做。但是姑娘，没有一个男人的爱是持续的，我们需要赢得别人的尊重。你一直在利用这个男人，或者说在通过示弱让这个男人去更加的照顾你，你享受这种他带给你的这种照顾，把你当公主的感觉。可是你觉得他尊重你吗？他从心底从来没有尊重过你，甚至对你是厌烦的。他只享受的是有一个女人对我这样撒娇。可是如果你赢得不了别人的尊重的话，你任何的关系都长久不了啊。另外就是最后送你们两个人一句话吧，我觉得在年轻的时候能够好好的谈一场恋爱是一件幸事，不辜负彼此，不辜负这段感情，最重要的是不能辜负自己，咱不能自己骗自己呀。姑娘今年多大了？24岁。在我的眼睛里面，我感觉你只有4岁。你现在用4岁的状态在跟男朋友谈恋爱相处，只是一味的在干嘛？你想一想，索取。你没有太多价值，只是暂时的24岁的青春和容貌。你现在还有一定的撒娇的资本，但有没有想过34岁呢？44岁呢？其实不用多想了，谈恋爱2年已经让你见证了原来那一招不太好使了。
其实你没有变，你男朋友的确是变了。男朋友再换一个，其实还是这样子的，一开始不错，过段时间还得分，他只能喜欢他一时。然后男方，如果你要想跟他走下去，你一定要把握好你的尺度。你会发现，你一开始拒绝了，但是最后架不住他的撒娇、抹眼泪，或者是不计后果的折安全带，什么没有什么交通法则，他怎么就知道解开安全带能制住你呢？对吧？他不是没有那个概念，他就是制服你，不惜拿生命威胁来制服你。他不是不懂，他是懂。但对你来讲的话，要拒绝就拒绝到底。如果他用了很多的这个手段，最后还让你妥协了，下一次只能来得更凶猛一些，对不对？验证了他的撒娇和他的所有的手段，最终我胜利了。所以你再试试吧。如果你能坚持到底，对他来讲也是一个什么成长。如果你坚持不了了，你要想活命，不行就赶紧走吧，他很难改变。女生，我说句我客观的话，你找这个男朋友这种类型、这种方式找错了。你应该找一个敢对你说不的男人，因为真正的爱是可以说不，这件事情你做的不合适。所以说，我们正视所有的关系，尤其是对异性的关系，我们要正视它。我们不需要去惧怕任何人，我们也不需要去讨好任何人，我们也不需要去控制爱你的人，要相互成长。真正尊重你的人，其实可以跟你说不的，会引领你成长。如果你总是把自己当成一个孩子，那你永远无法成长，对方不可能一直养你。所以说，这个男生不适合你，但你离不开他，因为他真爱你，他不知道怎么接住你的那些原生家庭对你的影响。男生你也需要长大，对吗？要敢于说不，因为你受不了那些的，你也会撒娇。你出去，对吧？不接电话，那也是撒娇。所以你看懂没有？你要读懂他，这样你们才能成长，这才真正好的一个情侣关系。那接下来，请我们两组的嘉宾呢，都先回到我们的门后，想一想老师们说的话对你们有没有一些帮助啊？如果决定多给对方一次机会，就选择出来；如果我想冷静一下，再考虑考虑，可以选择不出来。来，我们一起来揭晓结果啊！来，准备，3、2、1，请开门。没有出来，看来高女士的决心很坚决。对，迈出这一步对她来说不容易，不管她是还在考虑还是怎么着，是证明她真的是有这个决心了。对，没错没错。因为她女儿跟她说：“妈，你离婚吧。”这个女儿说这句话其实挺重的，这触动太大了。好了，不管怎么样，祝福他们两个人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看我们今天的第2组嘉宾小鹏和婉婷会不会选择出来呢？好，我们一起开门看结果。3、2、1，请开门。关注天津卫视官方微博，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3、2、1，请开门。他俩就出来。他俩应该是不会分开的。对，手拉着手出来。小鹏，你是怎么着就？我觉得各位老师说到我心里去了，我想再给他和再给自己一次成长的机会。那他以后要一直就是这样呢？刚刚他在外面也跟我说清楚了。他说他会，这次一定会有行动给我看到他的改变。你准备有啥行动啊，姑娘？就是我会慢慢的自己做一些事情嘛，然后不跟他老是发脾气。好了，谢谢你们，祝你们幸福，再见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
希望我们所有的人都可以在爱里学会成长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，我们下期再见。